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小七，我现在去给我老婆打早餐，然后打完早餐之后，我今天要去我们那个农村镇上，然后去给我小孩上户口，但是上户口啊，我也不知道需要什么东西，待会儿回去看一下，把东西都带上，然后就去镇上把他的户口给办了。刚刚早餐已经买了，然后买了两杯八宝粥，买了两个包吧。来，老婆，早餐打回来了，起来吃吧。先放那边。好的。那边上吃呢。现在给我爸妈开这个老年电动车去上户口。那个女孩为你哭红了双眼，那个女孩为你付出了花。好了，现在到了我们的洛甸乡镇派出所，现在我进去看一下上户口需要哪些证件之类的。我现在带了身份证、出生证明，然后结婚证，我老婆两个人的，然后带上户口本。现在进去办理，现在都在这里排队办理。然后现在要我跟我老婆的结婚证复印件，现在我没有复印，我还要跑到街上去复印一下。好了，刚刚去把这个复印件复印了，现在进去办理吧。户口已经上上去了，啊，终于把户口上上去了，啊，搞了半天，也很顺利，也挺快的。刚刚帮我小孩上完户口，现在回家了。我现在准备做中午饭，现在锅里在煎鱼，现在中午炒个鱼。菜现在炒好了，炖了一个花肉，然后炒了个鱼，炒了个藕，炒了个白菜，炒千张，准备吃饭了。好了，我们现在吃饭了。女儿在洗屁屁，刚刚又拉屎了。然后今天早上6点多起来，就去我们那个乡镇派出所，然后上户口，给我小女儿的户口上了，叫柴子琪，她的户口已经上了，身份证号码都有了。然后下一步就跟她办一个医保卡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，希望大家给我点个赞。